Hello， 星浩，为你将比赛终点画上星号。洛杉矶快艇队在普遍不被看好的情况下，在客场拿下了对太阳第一战的胜利。从比赛过程中可以看到他们做足了准备，靠着出色的策略制定成功险制太阳，加上可外以及 Westbrook 一攻一守的优异表现，他们确实是更值得赢球的一方。那么究竟快艇是怎么办到的呢？让我们从比赛片段来一探究竟。这场比赛，太阳选择让 Craig 取代了 Okogie 上先发，搭配 CP3、Booker、KD 和 Ayton。快艇则摆出了他们一如往常的阵容，有后场的 Westbrook、Gordon 加上前锋可外、Batum 和中锋 Zubac。开局的快艇选择让 Zubac 对位 Craig， 这样子安排防守的用意，一来是快艇可以让 Zubac 离开他去协防，就算放给他三分空档，也是快艇能接受的。像这边 Craig 空档的三分球出手不进。另一项好处是快艇可以针对 Ayton 的掩护换防。因为太阳很大一部分的战术是靠 Ayton 替队友挡拆或是无球掩护来发动，通常防守的中锋不会想要对到外围，因此被掩护的球员就能得到空档出手。而快艇利用巧妙的对位安排，成功拔去了太阳进攻的一项武器，使他们开局的进攻打得非常不顺。而当太阳成功利用掩护进攻常人时，常人会保持在沉退但能干扰到出手的位置，第一拍先阻止投篮后，因为太阳队的球员热区都在中距离，会习惯盘球后寻找出手机会，这时手持球的人就能从后方追上并尽力干扰。整场 Westbrook 都确实的执行了这个策略，屡屡从后方把太阳的持球者球给点掉，甚至还盖了一球 KD 的跳投，防守表现非常的亮眼。加上可能是一段时间没打比赛，季末主力又都在休息，太阳方面不管是 CP3、Booker 还是 KD 都错失了许多中距离得分的机会，结果太阳第一节打完只拿下18分。来到第二节，太阳将 Russ 和 Shamet 放到场上，在没有 Craig 的情况下，快艇让常人回去对位中锋，于是 KD 成功在挡拆后中距离拔起命中。接下来在这节，不管快艇让中锋去守谁，太阳都会利用掩护将他拉出来，像这边 Craig 上来后又是 Zubac 对位他，于是他的弧顶和 KD 打挡拆，带进后的跳投又再次被他投进。光是在这节 KD 就拿下了17分，也帮助太阳队将比分咬了上来。防守端太阳在上半场其实做得不算差，由 KD 来盯防 Westbrook 并适时放掉他去协防，进而去放大 Westbrook 的投射弱点，这边他外线三分出手不进。这球 KD 一个漂亮的补防挡下可外的灌篮，可惜被吹判了犯规。而 Westbrook 几次中长距离的出手也都没能命中，所以这结果是太阳这边所乐见的。半场打完，两队的分差仅剩下5分。来到下半场，快艇继续使用相同的防守策略，这边用换防化解掉太阳给 KD 的下挡，让他没有直接出手的机会，只能拉到外围去接球。而太阳选择让 Craig 接上一个掩护， KD 的挡拆后成功找到下滑的 Craig， 直从篮下上篮拿下2分。KD 这场比赛只要拿球，许多时候都能转换成得分或是队友的空档，只要球有经过他的手，他的吸引力就能让队友得到好的出手机会。且他在防守端也是不遗余力，透过火锅和超级带动球队反击，在他的带领下，太阳队一口气反超了比分，领先一度来到9分之多。只是这时太阳和第一节的尾端一样，选择摆上了 Booker 搭配四名替补的阵容，结果又陷入了进攻宕机，被快艇屡屡推快拿下分数，转眼间领先就被花光，两队带着平手的局面进入第四节。这点绝对是太阳下一场得想办法调整的地方。在替补控球 Payne 受伤的情况下， Monty 选择让 Booker 打控球带板凳，但当搭配的人是 Okogie、Wainwright、Shamet 加上 Biombo 或是 Landale 其中一位时，进攻要得分实在是非常困难，最好是能维持至少两名先发在场上，或是让进攻能力较好的 Russ 或 Warren 多上一点试试，否则面对板凳火力较充足的快艇，就很容易被打出一波攻势。总教练 Monty Williams 这场选择拉上 Craig， 以及让 Wainwright 进入轮替，无疑是想用身材限制可外，但这场他在一对一的情况下几乎没人挡得住，后面换成 KD 来守，仍被投进了不少球，光是在下半场就硬生生攻下25分，成为最后太阳追分失败的主因。而像 Shamet 的原因其实可以理解，会用他替换 Craig 而不是 Okogie， 就是不想让对手的中锋能继续放掉外围。确实他上场之后队友的挡拆比较能发挥效果，
但他最大的功用差不多也就这样。如果要依靠他在主力下场后得分，还是有些强人所难。且防守端必须适时给他支援，该包夹就包夹，不要太高估他的单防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一场上个十几分钟，我是觉得没有问题。必须说，两队针对对手做的功课是快艇较为充足，成功掌握了太阳主力的习性以及如何限制战术的发挥。反观太阳，不但让可外在他舒服的地方拿球，有时甚至被用掩护制造出错位。这么一来，不仅放上防守侧翼没了意义，也造就了他下半场杀神的表现。或许下一场太阳能尝试包夹可外，毕竟他的传球视野并没有那么好。如果传球慢了，那就有机会透过轮转化解掉空档。而防守的沟通也必须更为确实。像这球，快艇利用双挡攻击 CP3，CP3 认为要换防，但 Craig 却选择追防，导致直接放给 Batum 简单的空档投进三分。关键时刻，快艇又利用挡拆攻击 CP3， 这次包夹我认为就做得不错，但防守 Westbrook 的 Booker 没有轮转过来帮忙，结果球没有抄到，反被可外传给 Gordon 投进关键的三分。这点必须给可外非常大的尊重，在 PG 缺阵的情况下，他一肩扛起了球队。除了全场24投13中的命中率无可挑剔之外，球赛后半段和 KD 的互相对位也让人看得非常过瘾。只是相较快艇这边把可外当作进攻主轴，太阳在关键时刻都把 KD 晾在一旁，被当作是定点射手一般的角色。虽然这么做能把可外拉走，让队友进行4-4的进攻，但从 CP3 连续挡拆后中距离的跳投不进，能看出他是真的老了。球在这时候还是必须送到 KD 的手上。如果吸引到两名防守者，那么队友就是4-3。而若是不包夹，以他比赛后段的手感，也有机会和可外互相比拼火力。就好像你不会看到快艇关键时刻一直交给 Gordon 或 Westbrook 发动进攻一样。只能说太阳在例行赛的磨合确实太少，球队显然对于关键时刻的球权分配还没能把控好，这点必须在赛后的检讨中好好的进行讨论。而快艇这边其实进攻打得非常简单，但从头到尾目的都非常明确，就是尽可能让可外在舒服的状态下进攻。球员们也各司其职，像是 Westbrook 整场抢下了5颗进攻篮板，帮助球队得到了许多额外的球权。全队加起来15颗的进攻篮板，无疑在士气上给了太阳不小的打击。最终在 Westbrook 单防成功守下 Booker 之后，快艇成功在客场笑纳的首场胜利。最后做个总结，我认为下一场的 Ayton 必须表现得更为积极。这场比赛和他卡位的时常都是较矮的球员，但他只有抓下8个篮板且没有进攻篮板，这绝对算是不合格的成绩。如果不想让快艇继续用 Zubac 去对 Craig， 那他这点就会是关键。在拥有身高优势的时候，必须强势要位，创造篮下简单的得分机会。就算接不到球，也得去拼抢篮板，为球队争取第二波的进攻。毕竟连替补7分钟的 Landale 都能抓到2颗了， Ayton 实在是没什么理由。否则就第一场来看，快艇几乎没有因为这个错位得到什么惩罚。如果接下来的系列赛 Ayton 还是无法在禁区有什么作为，那太阳队就真的危险了。而 KD 虽然在第四节防守他的是可外，但球队一定还是能利用掩护为他创造出机会。不管是攻击场上的中锋，或是像快艇一样利用后卫的掩护制造换防，都是能去尝试的方法。就看下一场的太阳会怎么去调整了。虽然第一场主场就输掉有点伤，但如果能尽早针对不足的地方改进，那么接下来的系列赛绝对有机会扳回一城。最后恭喜快艇队赢球，他们的表现确实更值得这场胜利。大家觉得第二战会有哪一队拿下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你的看法。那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，喜欢的朋友不要忘记帮我按下喜欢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也欢迎追踪我的脸书及 IG， 就不会错过我的最新动态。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。